布衣传奇之在世姻缘。各位听众，上一回我哋讲到崔智真讲咗佢嘅经过之后，大家都觉得好神奇。而崔小哥只系揾到佢母亲嘅骸骨，父亲嘅骸骨就未揾到，咁又点承接龙脉？同时，嗰个喺土地庙现身嘅妇人又系边个呢？呢啲问题唔净止佢哋几个想知。相信各位听众一样好心急想知的。咁赖布衣听完崔小哥讲完经过，先至知道呢件事并非佢所想嘅咁顺利。而家只系得到崔智真母亲嘅遗骸，父亲嘅仲未有下落。咁承接龙脉真系大打折扣噶噃，所以佢都好唔安乐。但是又不便在这个时候讲出来。他知道大家都好想知道真相，于是就笑笑口讲出女鬼秦姬两母女被打救之后，秦姬一心静修正果，得到赖布衣所赠的玉石，又得到六如仙姑相助，在风浪中救了一船成百人的性命，得到阎王恩准秦姬做城中土地，但是就没讲秦姬的女被阎王恩准借尸还魂在广州城中的李姓人家李小珠身上。大家听完赖布衣讲，恍然大悟，崔宝华还赞叹不已。估唔到赖大师上通天庭，下接地府，中横大地，崔某有幸结成，真系三生有幸啊！我睇崔小哥额上喜鸾星隐隐跃动，显然已经引服一段姻缘。崔小哥，你孤苦伶仃，你想唔想有一位亲人呢？小人贫贱清寒，边个肯认我做亲人呢？这个念头，小人都不知道发了几多次梦，可惜只是发梦啫。咁你觉得崔大叔对你点啊？崔大叔为栽培小人，尽咗人事，可惜小人运滞，辜负咗崔大叔一番嘅美意，小人欠佢嘅情。只怕来生才可以报答。今生未了，何谓来生呢？既然崔小哥这么感激崔大叔，赖某就替你作主，认崔大叔是你的亲叔，你意思怎样？如果小人有崔大叔做亲叔，他也必尽指责之道，以报他栽培之恩。但是崔大叔又点肯认我呢个贫贱嘅侄儿啊？唔会，哎呀，老夫正有此意，仲唔快啲拜见叔叔？小侄拜见叔叔。好啦，老夫谂住此生只字无望，点知几个月之间，侄侄接踵而来。好，你既然拜我为叔，你有难处，为叔又岂会袖手不离呢？讲到殓葬费呢件事，为叔一力担承，现在即管照赖大师的主意行事，殓葬宜轻宜数啦。好啦，崔公子，仲唔拜谢叔叔？系，小侄拜谢叔叔。得啦。好啦，赖某都要暂别崔老板啊，令侄智真尚有一宗夙愿未了，赖某就带佢出去行事。咁请问赖先生此去
可有归期呀、啊？无事不登三宝殿，如果赖某有相求之处，自会前来打扰噶啦。哎，在下答应，广府八大名菜盛宴仲未展行，赖先生就写催某而去，叫在下点心安先得噶。咁啊，系咯，唉，咁好啦。素闻广州有一间出名嘅酒楼，叫做陶乐居。赖某答应你，崔公子嘅事一了，就喺陶乐居同崔老板欢聚啦，好嘛、哦？好，好，一言为定。赖大师啊，嗯，嗱，呢度有沓银票，倚仗先生行事。如果赖先生拒纳，在下就只有叫三位贱内出嚟，一齐向先生叩头。哎呀，好啦好啦，阿二牛，你收咗佢啦。多谢崔老板厚意。崔老板亦都不必难过。赖某浪荡江湖，如果有缘嘅，就算系千里之外都可以相会的。系。我都知好难留得住先生噶啦，系啦，日后在下产下儿女，请赖先生赐名咧。嗯，崔家法王系来自岩上龙脉，崔家祖坟所处之地，双崖如门，中甲急流，杀佛之气，杀绝子嗣。幸而绝处逢生，龙脉重发，遂得一女三男，子至大王，成立此愿。咁啦，生女嘅可以命名为赵，赵；三男名曰石、门、松，咁好啦。哦，生女就叫赵，嗯，三男个名就叫石。叫门叫松，冇错。哎呀，咁合起上嚟，岂不是石门松沼？嗯，哎呀，好劲啊！四个字尽点出此段千古佳话啊！好，好啊！赖大师啊，嗯，你估头先崔老板俾你嗰沓银票有几多啊？啊，嗯，哎呀，难为你连眼尾都唔睇一眼啊！司徒兄，银票几多系佢嘅心意啫，我唔忍心见佢难过，先至勉强接受噶咋。啊，你啊讲得轻松啦，勉强接受。赖兄知唔知嗰沓银票有几多啊？老虎一生人啊，都未见过咁多数目嘅银票啊！咁究竟有几多啊？司徒兄，唔通俾呢个数目吓亲咩？哎呀，系啊，系啊，系啊！我真系俾个数目吓亲啊！我同二牛啊，静静数过，一共五张，每张系2000两。合共系12000两啊！哇，咁大嘅数目，老夫啊真系唔敢相信啊！如果老夫有咁多银两啊，就算喺床上瞓18世啊，都唔使忧啦。咁好易啫，如果司徒兄你愿意嘅，咁呢沓银票就归你啦。系啊，嗱，德叔。咁你可以即刻翻老家，咪安乐享福咯，系嘛？啊，你呢只死牛啊！边个话我要翻老家啊？边个话我要安乐享福啊？啊！要我抌低你哋不顾而去，我啊宁愿一把火烧晒呢沓银票啦！啊！你哋讲嘅嘢，小人听到晒，佩服佩服，呢啲先至系。
万金不换的生死患难情啊！啊，阿妮妮嘅小子啊，跟咗我哋，觉得咁刁钻古怪啊！你知道乜嘢啊？啊，呢一万两银啊，虽然系唔少，但系要老夫一个人享用啊，咁就乜嘢乐趣都冇啦。王爷，你佢个一万两银啊，点可以同我呢位赖兄相比啊？你知唔知佢嘅斤两价值啊？啊，佢简直系一座金山银矿啊！钱银几多啊？始终有日会使晒嘅，但系金山银矿呢就取之不尽啊！如果贪过区区一万两银，简直就系天下间最蠢嘅大傻瓜。老夫如果做呢啲大傻瓜先做嘅蠢事啊，咁老夫岂不是大傻瓜中嘅大傻瓜？笑咩笑咩啊？啊，系啦，阿赖兄啊，嗯，我哋而家系咪去陶乐居呀？系啊，哎呀，我头先一路向路人打听，啊，原来陶乐居咧好有名气噶，系人都知噶，系咩？嗯，啊，赖兄啊，度度都唔去，偏偏你拣陶乐居。唔通里面又有咩乾坤？诶，司徒兄啊，我哋行快步啦，就嚟天黑噶啦。吓，哦哦哦哦哦。陶乐居果然名不虚传啊！嗬，系嘅，其他唔再讲啊，净系呢杯香茶，嗯，又香又滑，系啊，真系啊，第二间字号啊，冇法子比美啊！真系，哎呀，系啊，系啊，系啊，啊，几位客官嚟讲得真系啱啦！我哋呢间酒楼经营有方啊，我哋陶乐居嘅快乐茶。是老板的独生女亲手炮制的咯，梗系啦，女儿家心思巧，色香味自然有风味嘅咧，所以远近驰名。我哋老板有个咁叻嘅女啊，真系家山有福啦吓！啊，咁多位客官，系啊，我听讲呢个老板女以前系娇滴滴，弱不禁风，几个月前仲大病一场。病到死咁滞，点知死而复生之后就性情大变，个样越嚟越靓。佢眼见佢爹娘年老，就自动出嚟酒楼主理一切。系啊，自从佢接手打理之后，生意越做越旺。你话奇唔奇？系啊，唔好意思，打扰两位啊。请问呢个酒楼老板嘅女？姓甚名谁？哎呀，呢度啊有边个唔知啊？呢、这个女中丈夫就叫做李小珠。哦，喂，仁兄，你问嚟做咩啊？啊，睇你一把年纪，唔系想打佢嘅主意啊嘛？唔系吓你啊？这个李小珠眼角好高噶，城中的公子哥儿个个都向佢追求，但系佢眼尾都唔睇下佢哋，佢会抠你出。哎呀，在下只不过系随口问一下啫，冇其他意思噶。边个口出狂言？如果呢位先生开口啊，就算系一百个李小珠都会开口应承啦、啊。啊，你呢个瘦马骝啊！皮包骨都唔够四两重，你小猪姑娘啊，将你剁碎做肉包都嫌唔够斤两啊！你居然敢侮辱我，你都唔擘大对眼睇下我系咩人啊？城中上下边个唔识我银号老板宋财王啊？哼！
就凭宋财旺呢三个字，你呢只癞蛤蟆已经冇得比啦。李小猪姑娘要一百个宋财旺，都唔会要你只癞蛤蟆啊！喂，我又唔系话我自己。我是说有才学的人、啊、他当然好过你百倍啦。什么才学啊？可以当饭食咩？啊，现在的姑娘还会要这才学不要白雪雪的银两咩？你这只癞蛤蟆，如果不信就请李姑娘出来，由她定夺边个输边个赢，你敢不敢先？请咪请，怕你啊？啊，好啊，哎，快啲去请，快啲去请啊！如果输咗你又点啊？哼，如果我输咗咧，我就爬牛牛爬出呢间陶乐居。啊，如果你输咗又点啊？如果我输咗，唔单止照样爬出陶乐居，仲连桌上各位人客嘅晚饭钱全部入我数。如果你输咗，喂，都要请晒所有人噶，点啊？吓、啊！要请晒所有人，系啊！哇，系起码要成千两银噶噃。咁如果攞人才同钱财嚟打赌，我哋就应承你。啊啊，系啊系啊，我哋答应你。啊！哎呀，以为出口气啫，点知攞银两嚟开玩笑？如果赢咗，不外赚餐食啫。如果输了就白白不见成千两银，益了座上客白死。哎呀，好啊，叫老板女出嚟啦，叫老板女出嚟。宋大爷有何赐教啊？不敢不敢，惊扰姑娘啦。宋大爷有话不妨直讲、嗯、宋大爷是陶乐居常客，不必客气、哦。其实是没什么事的，不过为了一句说话打倒的啫。宋某人请教小猪姑娘，依你之见，姑娘家宅世，你取人才啊，抑或取财霸呢？姑娘只需要答一句，宋某就不敢再相烦啊。哦，呢位李小猪姑娘果然同嗰个喺古寺嘅幽魂难而好相似、哦。嗯，等我试探下佢先。荒郊古寺，夜半游魂，世间相逢，巧遇故人。敢问先生，小女子似乎喺边度同先生有一面之缘？往事已矣，仲提嚟做乜呢？如果心存正气，又何处不相逢呢？姑娘，你话系唔系？系系，小女子似乎听过一位大恩公嘱咐呢番说话。小女子终生不敢忘记。哦，喂喂喂喂，姑娘你都仲未答我喎，唔通我呢个熟客都比唔上一个外乡人？我哋开酒馆嘅全靠四方八面嘅人客捧场，人客无分先后贵贱、嗯、但系入得嚟陶乐居嘅小女子都一视同仁、嗯、宋大爷，你话我讲得啱唔啱啊？宋大爷方才所问嘅女子人家，本来唔应该妄加批评，但系既然宋大爷相问，小女子就大胆讲下啦。自古有道，女子择世有如择衣食父母，要慎重三思。钱财嘛，个个人都希望得到嘅。啊，系啦系啦，系咪啊？系咪啊？啊！只不过钱财到底都系身外物，唯有人才先至系世人之根本。啊！人有才学，又肯努力，又何愁冇钱财呢？所以依小女子之见，钱财唔系唔想，但系人才更加重要，未知宋大爷以为如何呢？哎，讲得好啊，讲得啱，好一句人才。
才是世人之根本。嗯，果然不愧是陶乐居的女中丈夫。没错，女中丈夫。宋大爷，做咩啊？想走啊？喂，愿赌服输、啊。你许下的赌注，唔通想反悔？系吧系吧，愿赌服输，宋大爷唔会反悔嘅。算啦算啦，算系我输，在座各人嘅账就由我付。哎呀，我哋唔使俾钱啊！诶，宋大爷啊，仲有咧啊？仲有咩啊？咪爬牛牛爬出逃啦！系啊，系啊，爬啦，真系要爬，愿赌服输。宋大爷唔会讲过唔算系咪啊？爬啦，宋大爷，爬就爬啦。宋大爷，宋大爷，你起身啦！刚才不过是一场玩耍啫，宋大爷何必咁认真呢？宋大爷今日咁高兴，陪大家开心，又慷慨解囊，请各位食饭，在座各人都好多谢你嘅。嗯，系姑娘讲得啱，多谢宋大爷呢一餐晚饭，多谢宋大爷。客气，客气。宋才旺得到李小珠打完抢才至挽回多少面子，所以又感激又开心。他的脾性虽然是偏执啲，不过也有返啲风度。他因为开心，于是叫在座各人即管开怀畅饮，唔使同佢悭荷包。于是气氛更加热烈啦。嗱，陶乐居嘅生意亦都多过平时一倍。各位，你估剧情点发展落去呢？我可以讲俾你听，真系又曲折又离奇。不过今日嘅时间又已经到啦，请喺下次继续收听，请啦。赖布衣传奇之在世姻缘第三回，香港电台戏剧组制作，叶世雄监制，雷凯贤编导，奇川编剧。并且由钟伟明、曾月娥、陈炳球、林有荣、吴宗泰、温泉、翟耀辉、莫家驹、丁恩、朱曼子、曾永强、车心梅联合播演，现在已经播送完毕。